我来到了冬瓜山，有点黑，后面就是传说中的冬瓜山。我要去买臭豆腐，这个就是更加接地气儿的一个小吃街，越往上走好吃的越多。哦，对对对，昨天吃的就是这个陈记臭豆腐，我觉得还不错。臭豆腐，哎，五份来。我已经拿上了，正在往冬瓜山的里面走，这里面有很火很火的那个冬瓜山肉肠，一个排队神店，走带你们去看一下。这个我昨天来吃过，是不是很有食欲的样子？然后我现在就来到了昨天我觉得特别好吃的那家丹丹热卤。其实我最喜欢吃的还不是他们这儿的热卤，就是他们这儿的那个猪油拌粉。那因为我来这边之后，好多朋友给我推荐那个猪油拌粉，所以今天主要决定来这儿吃猪油拌粉。好了，开始吃。老长沙猪油粉来15份吧，谢谢。其实来了长沙之后，虽然只有短短的2天，但是我吃过的臭豆腐已经好多好多家了。他们家就是外皮脆，辣椒香，一咬豆腐里面全都是汤汁儿。上了10份，长沙不光是一个吃臭豆腐的地方，也是一个吃粉的地方。那个猪油捞粉看着其实平淡无奇，但是真的是内有乾坤，下面有辣椒，有各种调料，这样一拌，哇塞，真的是又香，然后又软又糯，感觉这是一个乖巧的傻白甜的样子。它拌好了的样子就是有一点这个酱油色。好了，我刚刚买的5份臭豆腐，还有15份猪油拌粉都已经上齐了，然后现在我就开始吃了。软软的嫩嫩的，很浓的那种猪油的香气，淡淡的辣椒味，然后剩下的就是酱油啊之类的调味料的味道。妈呀，下面好辣，下面的辣椒好多，尤其是嚼到那个辣椒籽的地方，第一碗粉成功的缩眉。又软又滑，白白嫩嫩，像女孩子的皮肤一样的那种感觉，就是进到嘴里软的会让你不忍心去嚼它。哦，辣死了，你看我的汗，感觉出的汗都是辣椒油。我和大表姐这两天在公交车上看见一个广告，麻辣烫的广告，是麻死你，辣死你，烫死你，麻你辣你，麻你辣你烫你，这个绝对是辣你烫你。大表姐在隔壁做辣的大汗淋漓，我在这边辣的大汗淋漓，绝对爽，一点都不冷。辣到哭泣，但是依然很爽，就喜欢这种辣的哭，然后还欲罢不能的感觉。辣椒虐你千百遍，你依然待它如初恋的那种。这今天5碗，哦，第6碗，啊，我看这上面辣椒头有点重。凉了，所以大表姐给我重新换了5碗，我先都给他们拌一下吧，要不然一会儿不好拌了。然后他现在还是太烫，所以趁着他烫的功夫，我要吃两口我的臭豆腐，接着解解辣。臭豆腐还是很脆，然后也没有很硬，感觉这个粉也凉的差不多了。最后2碗粉儿，我突发奇想有一个新的吃法，我把臭豆腐汁如果和在一个这个粉里会什么样？会好吃吗？试试。哇，闻着臭臭的，脑子里突然想起来那句话：交出臭豆腐蛋，释放人质。改天我们半老行吃一次臭豆腐蛋吧，释放人质。这是啥味儿？臭豆腐加猪油的味道。我这个臭猪油粉都不吃了，能看能吃了。那你看过了呀？
食物碗粉吃完了，我觉得还没有开始就已经结束了。这是今天最后一碗，然后接下来要吃我的臭豆腐，假装它还剩满满一盒的样子。我超喜欢他们这边这个臭豆腐里放的这种不是特别烂的那种蒜瓣儿，好，因为臭豆腐是油炸的嘛，大多数人吃着都会腻，然后又有辣椒又有蒜，辛辣的感觉就会刺激人的味蕾，我就觉得就不会有那么腻了。然后这种有汤汁的臭豆腐呢，一咬一冒汁的那种感觉，像小笼包。这是今天最后一块，这是刚刚路边老婆婆卖的西瓜，特别甜。感觉吃完了这块西瓜，我还能再吃十碗粉的样子，好清新，好甜。好，谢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关注，今天的撇消结束了。来长沙一定要体验一下长沙的夜生活嘛，所以今天我来到了冬瓜山，吃了长沙的夜宵，一共吃了5份，也就是50片臭豆腐，15碗猪油拌粉，然后又吃了一个饭后甜点，就是一盒西瓜。谢谢大家陪伴，谢谢大家，可以关注我的新浪微博大伟 mini， 还有微信公众号大伟王 mini。 谢谢大家，我的长沙之旅结束啦，拜拜。